这成绩有几个我吗？你只要注意，我这样一定有几个。老师，你好。哎，老总，你进来。不太可能。来，我们看第二页，因为你们到底成绩占的数字啊，一半一半啊，对啊，所以好，所以你不考成绩考太差的话，就很难及格，了解吗？你要及格，至少要两个班，对，我们来两个班要十分吧，或者你平时成绩很高。平常成绩怎么算呢？哦，所以你全部加起来分数啊？对，还有平常上学的表现。对啊，刚刚你非常发挥表现。好，来，我们看那个第二页第三题，来，第三题，我已经有帮你们画那些圆了，对不对？女同学，请看，请看题目，要看题目。这个头发有啥？记得那个头发。我的爸爸耶！来，这个题目。来，那个第二页的第三题，那边有三种不同的三角形啊。第一种三角形叫做什么？锐角三角形，因为三个角都比九十度还要小。然后第二种呢？直角。第二种呢？直角。我讲的是哪里？哪里？我真的知道。第二个是直角，第三个呢？钝角。钝角。那这三个是不是都可以画一个内切点出来，对不对？跟它是什么形状有没有关系？没有。一定可以画内切点，对不对？因为只要跟角线交一下，应该就是圆心了，对吧？好，那请问一下哦，请问一下，如果了哦，我那个圆心不要动哦，对不对？圆心不要动，你有没有机会画一个圆，刚好通过三个点？圆心不可以动哦。你说三角形的内切圆的那个圆心不准动哦。别让当哦，别让当哦，别让当哦。好想看哦。你圆心不动，那四个字我给你框起来。我把画一二点，你就护住了。我画一二点。一两这样画都不画了，就他那个没有。好。画到我。你说通正三角形的三个点。对，画到我。不可能，不懂的，不懂。来，同学，他们不太懂，我再讲一次。那你们两个还是很忙碌，裤子破掉了，怎么办呢？这三天我可以播放我运动裤。我是讲运动裤破去。那你现在穿的裤子应该没有破吧？啊，没有破就好。第一小题，读一下这个。机会没有，没有机会。为什么没有机会？刚才就是一下内切圆。不行，我先慢回圆。出去哦，可以出去哦。三角形。为什么没有？他不要讲，他刚刚有讲，你们知道他刚刚讲什么？他说他讲三角形。没有啊，他有讲很重要的东西。你们刚刚说他没有机会碰到，对不对？那他刚刚讲的说，如果要碰到，他那个三角形是很特别的，要正三角形。他刚刚是在讲说三个边。
三个边要一样长这样。如果你。强调的是内心，对不对？内心不动哦。有有一样啊。好，说我等你。因为他来。是啦，我想到我他正在讲大秘书呢。OK， 我们等一下再研究这个问题。好，那个内心，那同学内心不动哦，对不对？内心不动，你把那个圆变大的时候，把那个圆变大，它半径要变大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去画圆的时候，有机会同时碰三个点吗？依照我给你的那三个点，对，必须是对称图形。而且如果同学内心不动哦，内心不动，如果我想要碰三个点，我想要碰三个点，来，同学注意看哦。内心不动，来注意，我想要碰这个点，我也想要碰这个点，我也想要碰这个点。以我黑板上这个图有机会吗？没有。为什么你会说它没机会？要怎么讲？为什么它不可能？中不是，我说圆可以变大呢。请问一下，它会先碰哪一个点？画的是 A C 点。你为什么会跟我讲说他会碰 A 跟 C 那两个点？因为他比较近。因为比较近，跟谁比？跟 B 比。跟 B 比起来，其实刚刚偷偷在计算的这个距离，很明显，这两个我刚刚画的图形刚好很对称，对不对？刚好是两条边是一样长的。所以这两个的距离刚刚怎样？一样，所以我就有机会，这个当半径，我就画一个圆，可以通过 AC， 可是通过得了 B 吗？原因就是因为半径怎么样？不一样啊，对不对？半径不一样，当然通过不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我把它拉进来，B 拉进来到这里，那它三段相等，它是一个什么图形？正三角形。如果内心不动，内心不动的情况之下，半径变大，如果想要碰到三个顶点的话，它一定要是正三角形才看得到。好，把它写上去。然后为什么不行？就是因为你测量出它的半径不一样，这个如果当圆心，圆心不准动，他们这三个顶点跟圆心的距离根本不一样长啊，不一样长的话怎么可能呢？要能够画一个圆通过三个点，一定是如果我拿它当圆心，必须要你去测量距离要一样才可以。好，所以为什么不行？是因为它距离不一样，跟圆心的距离不一样，怎么可能？好，因为它一定要跟圆心的距离一样才可以。好，第一小题好好的写好，就是为什么它会没办法？然后它如果可以的话，那就要变正三角形。对。要写什么呢？碰不到，对不对？为什么碰不到？因为内心跟三个顶点的距离不一样长，对不对？那距离都不一样长，那半径都不一样啊。要通过 A 点，要通过 B 点，要通过 C 点的那个圆大小都不一样啊。如果我想要碰三个点，而且内心又不要动，那一个三角形就会是一个画刚刚讲的正三角形。厉害哦，他是第一个发现的，虽然一下子讲不出。好，来，这个
个我也常常，这个我也常常这样来讲，那个公文老公不喜欢的哦，大家都会，好，大家都会。我就无相信你，我嘛讲话袂到。那那个演讲的台湾国语，很可口。对啊，就是了。好，说笑。太妙太妙美。OK， 进入第二小时。哎，那，哎，第二小时怎么回答？我们刚刚已经把第二小时都回答完了呢。哎，等一下，如果我只想要碰两个呢？第二小题，第二小题，高三个角，因为那是同学班，因为那是的。好，对了，对了，没错。来，前方同学，同学，第二小题怎么回答？啊，跟第一小题没写，因为距离不一样，因为他们这三个点，这三个点跟内心的距离，所以他碰不到。这三个顶点跟内心的距离。对，那第二小题，第二小题，第二小题，第二小题答案刚刚罗马帮我们讲过来，不是吗？所以它必须是一个什么三角形？正三角形。正三角形写上去，它必须是一个正三角形。哎，关键是在人心那个内心不动的情况之下，好，内心不动的情况之下，如果我里面要内心，然后外面要包一个，哎，同学，如果他成功的画了一个圆，刚好通过这三个点的情况下，这个圆叫做什么？还记得吗？外面的圆，对不对？外面接住三个点的圆叫做什么？外接，今天哪叫做外接圆？那这条心就叫什么心？外心，外内内。这颗圆，这颗圆，这个就叫什么？外心，对。所以正三角形，哎，我简单跟他讲讲那条，正三角形的内心多好，外心同一点，对不对？因为我刚刚说内心不动啊。内心不动要变大变成外接圆，对不对？那你要成功的变外接圆，那个三角形必须要变成正三角形。等到另外一点，你们看我这个图，我刚刚有画等腰，对不对？我这边等腰的时候，我这段距离跟这段距离就一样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我希望三段都一样，那我就再让你看哦，这两条等腰啊，近很多了，赶快，对吧？看我黑板吗？有啊，这两条一样，按、啊、这两段长度就一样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如果这两，注意看，这两条一样，哎，结果这两条就一样长而已。那所以如果我这一条又跟它一样，那这样这一条跟这条不就又一样长了吗？那、啊、这时候的这个三角形是什么三角形？正三角形。对啊，哎，所以正三角形内心刚好是外心，上去。正三角形很特别哦，特别的图形会有特别的东西，就像特别的人会遇到特别的人一样，不一定，但是每一个人都是特别的人，所以你以后遇到的人都是最特别的。内心跟外心是同一个，正三角形内心跟外心会是同一个点，也就是说这两个点刚好重叠，正三角形特别。哎，各有一个哦，各有一个。我们还有讲过一种心，内心，重心也在上面，对吧？重心也在同一个点。来，正三角形，内心、外心、重心都在同一个点。再跟他正式记号到五秒，正三角形，好，
重心、内心、外心都是同一个点。内向，内向。刚刚我讲的东西就是因为正三角有一个特别，就是内心刚好是外心。对，因为如果那个水平要刚好被碰上去的话，那个也是在外面。他那个有一个叫做外界，对不对？可是如果我直接挂掉的话，正三角就会被。现在哦，这个都不是正三角形哦，对吧？这不是正三角形哦，对吧？哎，先不要画，先不要，先听我讲。因为他会。好，你已经知道怎么画了，请举手。1、2、3、4，真的你会了？放下。其实我之前也有教过老师说过。好，没有用，花在，呵，来，同学，来，先听我这里，会的人先忍耐一下，先调到共鸣，调到共鸣，这是一个普通的三角形，来，看黑板，不管你会不会，先听我讲这里，不然我要讲好几遍。配双配，来，好，这个三角形，如果来同学，我如果想要画一个圆，通过这三个点，请问一下，我到底是要找什么样的圆心呢？中心。那一颗圆心要有什么特性才会有这个结果？要有什么特性？要到。你也要讲了，比我较大声哦。荣华同学，请看黑板。来，我们看这。我们如果想要画一个圆，刚好通过这三个点的话，这一颗圆心一定要有一个特性，就是到这三个顶点的距离要相等。要相等。那请问一下，我问你们一个问题。我请问一下，我要到这两个的距离要相等，这个点要怎么画出来？好厉害，对，中垂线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所以来，先听我讲。所以如果我这边画了一条，来，同学不要讲话了，来，如果我这边画了一条中垂线，对不对？如果我这边画了一条中垂线，代表我的圆心如果在这上面的话，我画的也会通过哪里？通过 A 会通过 A 跟 C 而已，对不对？可是我连 B 也想要，要怎么办？再画 AB， 可不可以画 BC？ 可以，所以我就再画一个中垂线，对不对？这条中垂线的圆心如果在上面的话，可以通过哪里？圆心我在这上面，圆心在这上面的，画出来也会通过哪里？
会通过 BC， 会通过 BC 啦，对不对？对吧？因为这个点到 B 跟 C 的距离一定会怎样？哎，对对对，因为中垂线的特性就是到这两个点的距离会一样。那、啊、这个焦点什么意思？这个焦点它在绿色上，所以它到 B 跟 C 的距离一样，对不对？那、啊、它在白色线上，所以它到 A 跟 C 的距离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点就会让它到 A 跟 B 跟 C 的距离一样，所以中垂线的焦点的 C 对吧？好。是的话吗？明星为什么红火的？啊，中垂线怎么画呢？会画的举手。好，放下，文华上来帮忙一点。因为文华超会画，只会说来。好，我们请文华示范一下什么叫做中垂线。画家，来，麻烦罗华上来示范一下，来，不会画的看他怎么画中垂线，就是这一个线段的中垂线。不会画的一定要看哦。先看他画，没有完全对一半的。OK， 到脚。不好意思，没有给你做。画家啦，哎，他一点一点变。来，熊赛华，熊赛华，刚刚看你啊。注意看，不会画的，不会画的，请你注意看龙华怎么画啊。哎，修蛋的。等一下，不行，就中垂线丢，来，同学，来，他做了一个非常好的示范，来，等我一下，来，先看一下这里，就这样，只有一个点，你知道要画哪里吗？你是要回家，还是要回家，还是要回家，是不是要去哪里对的对不？那干袂当卖。你如果两个焦点，就不用那边对来对去的吗？就是上面一个，下面一个，不是？啊，你再找一个焦点就好。没什么，再一个焦点就好。一个焦点不够，这个点真的在中轴线上是对的，对的。可是一个点不够，因为你哪几个一个点的话，我不晓得你会怎么画，立得要有。嗯。我秀掉就是。讲啊，要到位数，开始掉不够，开始掉。来，一个交叉不够哦，要两个。要，哎、嗯欸，很好，要两个就够了，两个就够了。哎、欸，还没画完呢。然后这时候就只要把它那两个点怎样连起来就好了。那现在连起来这条线就叫做中垂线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没有伤到你自己。OK， 好，好，非常好。哎、欸，把龙帮龙华鼓掌一下好不好？好，那好，那起手 ，OK。来，这两个，哎，我问你们一下，来听我这边。刚刚龙华上面取的半径跟下面取的半径一样，画出这条线，对不对？我可不可以上面选择的半径跟下面选择的半径不一样？可以，对，半径不一样，一样长。但是。上面这两条的长度一定要一样长，下面这两条的长度也一定要一样长，甚至你也可以这样，你也可以这样，这两个点交起来也会是中垂线。好，请把图形画出来。这个就比较好画了，相信应该每一个人都可以画得很准。上下都要交叉，你要先画这一个是中垂线，再画这个，画这个有交叉的交Thank you.
是一条腹肌。如果他是在中学心脏。不用改变，改变也没关系。刚刚
就没有接到，真的真的很快，他就没有接到。你已经画了这一段，再来，我刚好啊，然后也是这样，没有关系。这样，你好像表现是这样，太大了。7分钟来，先看好自己。因为刚刚慧琳有一个画法，
讲一下。来，注意看那板，注意看那板。先暂停一下，先暂停一下。会理的一个画法，所以他一直都画不准。因为他纹理，纹理是这样画的。注意看啊、哦。然后他调整。调整之后呢，再画下去。你有没有发现？因为刚刚这一个比较，刚刚这个比较长，对不对？那你现在用的比较，对不对？如果你是中垂线，你应该会不偏不倚啊。可是你感觉上你偏到，你有没有发现？你画起来的线还是垂直线，还是垂直正确画法？这种画法是画垂直线的画法，可是你的垂直线偏到这里来了，往这边偏的，因为你这边取的半径比较短。所以往这边偏了，所以它不是中垂线，它是垂直线而已，大家了解吗？所以你这边使用的半径必须跟这边使用的半径一定要怎样？一样，绝对不可以调整，可以吗？好。佩奇，麻烦你上来帮我画这一个的外径，画这一个的外径。在，啊，赶快呐！你记得安哪位，记得安哪位，好。把那个半径，同学，把那个半径画出来好吗？半径知道在哪里吗？圆心对的零点。圆心对零点连起来的那个叫半径。来，半径，请你用不同的颜色特别标出来。半径。圆心半径，请你用特别的颜色把它画出来。请你用不同的颜色。我想你们应该各式各样的颜色比蛮多的，互相借一下就。在。黄色。你现在这个是什么？哦。直角三角形。这回了啦。
个点，因为在这一条红色线上，所以它会到 A 跟 B 的距离一样，对不对？哎，一定要听，阿伯你干嘛？画图，你不要设题目哦，不能只会画图，不能只画图的目的是要让你了解东西。好，来，这个点在这条红色线上，所以这个到 A 点到 B 点距离一定会一样，可以吗？然后这个点也在这一条中垂线上，也在这一条中垂线上，所以这个点到 B 跟 C 的距离也一定会一样，所以我们才有机会画一个圆通过这三个点，因为这三个距离都一样，是因为中垂线的关系。然后你们应该有看到一个结果，你们第一个三角形是锐角三角形，对不对？